怎么做的？回来啦！下次别这样了，留个灯就行了。感冒了怎么办、啊？ 傻瓜，留灯是为了方便你找到家，但有人等才是家。为什么问我？因为我觉得我的阿爹现在需要我的鼓励啊。怎么了，今天？没什么事，就是我妈知道了我去物理竞赛和在酒吧打工的事。 刚知道，老板就把我炒鱿鱼了。大小又这样，只要是我喜欢的，但他不满意，他就会一步一步把我逼走。画画、大提琴、物理都是这样，为了达到目的，不惜一切手段。身为江爹的妈妈，您儿子这么好的天赋，不让他继续学画画。 反而把心思都用在去我的领导面前投诉我，说我什么不顾家长意愿，私自带江爹去参加比赛。我是不是郑重的告诉过你，江爹唯一要学习的，就是财商教育。我已经给他报过补习班了，不劳您费心了。他这么小，您让他学商，不是为难他吗？他这个年纪，不是应该给他一个快乐的童年吗？他不需要童年。 阿爹，爸爸，你也是这样想的吗？都听他的，我没意见。你们，你们小文，送客，请吧。不需要了。阿爹、啊，你的父母，我不好擅作评论。但是我能告诉你的是，无论今后发生了什么。 我都不会轻易的松开你的手，所以别担心。我主要怕你受到伤害。我本来想今天回来跟你分享一下老陈那个好消息的，结果搞成现在这个样子。我一定会收拾好了再回来。傻瓜，姐姐可不是一个脆弱的人。既然我选择了你，那我就会跟你一起面对所有的困难。再说。 我盘下这个书咖，不就是为了有一个我们两个人的家吗？如果他不能为你遮风挡雨的话，那他存在还有什么意义呢？好啦，别愁眉苦脸的了，嗯，这样才可爱。有你真好。 程程，别睡了，出大事了！你快看热搜。哦、uh, 好。欢迎收看《娱乐热事件》嗯，这里有最实时的娱乐资讯，有你最想了解的明星独家报道。嗯、就在 H A 女代言人官宣不久，其代言人陈红的黑料陆续被扒出。 大家要把舆论重心放在成逢如何狠毒、迫害舞者、导致残疾这个部分上。不过，千万要小心，不要带上我家哥哥任何消息哦。嗯嗯，好。嗯，大家小心为上。如果效果好的话，可以再加百分之十的提成哦。好，谢谢老板。好。 的那个舞伴叫安音，本来安音已经签了新合作，比赛一结束，等待她的就是大好前程。结果现在被程峰害得终身残疾，合作没了不说，从今往后再难登上舞台了。唉，人在离梦想最近的一刻破碎，这得是很大的打击吧？那，你们看，现在人在福利院工作，身边没有家人的照顾。 也没有爱人的相伴，孤零零的一个人，实在是太可怜了。而这一切都是拜程峰所赐，是他毁了安英的人生，毁了一个舞者的梦想。就是，实在是太坏了，太坏了。这个女人，果真是恶毒。当初他们差点把我男朋友给打死。亲爱的们，大家今天辛苦点啊！咱们今天啊，一定要把这个女人的丑恶嘴脸公之于众。对。 就是他。 I'm sorry. 你怎么做到？我，我们是行规的。哎呀，相机很贵的。说，我说我说，你还记得那个月黑风高的晚上，你把我彻底打服了。事后我决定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但是我又没文化，还没技能，又想拿高薪。我、哎、我就做了个狗仔。这是我第一个活谁知道碰上你了。具体的我也不知道是谁，我只知道是一个。 三十多岁的女的，好像姓文。姓文，你打在我卡里的钱，我一分也没花。陈总。文秘书。哎，江天。具体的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是一个直营小弟，那跟客户接触，那都是我们卓哥。你要想跟他联系，我可以给你俩拉个群。这份工作多少钱？ 十五万，别别别，一万五。工资我给你三倍，照片到时候你正常拍，只是不能带他。拍完之后该给谁给谁，听清楚了吗？合作可以、啊，钱不钱都无所谓。但是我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以前我从来没服过谁，你是我第一个服的。我想做你小弟。 做好了，我考虑考虑吧。哥，我办事你放心。星期一到星期五，我照常就要偷拍你；周末我绝不打扰。嗯、他们要是问我，我就说没找到人。专业。嘿嘿 我已经让他们紧急公关了，你别担心。那能不能找到爆料人的源头啊？全网黑的数据太大，有点难度，但我已经让他们赶紧去查了。关于这个人，你有没有什么怀疑的人？我平时交往的人屈指可数，还用怀疑吗？只是我没有弄明白，在代言的这个关键节点上，爆我的丑闻，对他们有什么好处、啊？当然。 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开玩笑、啊？现在的重点是赶紧找出你的五万伤残与你无关的证据，这才是你被拘的重点。毕竟，公关处理治标不治本，只有证据才能让舆论反转。我已经在联系了，但是电话没有打通，我一会儿再接着打吧。最近舆论风声正紧，你那书咖要不要先暂停营业啊？你最近先。 麻烦硬要找上门，躲是没用的。程小姐，请问关于往常对您的传言是真是假？是啊，真的假的？说两句吧。你都说了是传言了，<说>你觉得有几分可信？那您能简单给我们说一下那件事的前因后果吗？简单说不了，因为无论我说什么，到最后报道出来的还是你们臆想的内容。所以，与其在这儿跟我浪费时间，还不如回去想写什么写什么。不过，我先声明一点，我没做过的，你们要是写了，等我拿出证据，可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 你们要是想继续耗在这里，我也管不着。渴了，我这里有免费饮料，不包餐，但前提是相互尊重，不要耽误我做生意，小本买卖，请见谅，谢谢。小姐，别急，别急，别说两句啊。宝玲，热搜你看了吧？该怎么做不用我教你吧？林若生的试听时间马上就到了。 我不希望出现任何不利于他出道的负面消息。编舞只是幕后，应该不会有太大影响的。应该？现在网友挖、啊、坟考古的能力你不是不知道。所有参与他出道的工作人员，不管台前幕后，不能有任何污点。如果牵连到他，公司前期的投资和后期的安排都会出问题。老板，我完全理解您的担忧，但是现在换人。 真的不是最优的选择。首先，时间是个大问题，连若深又完全没有舞蹈功底。如果现在换编舞老师，等于从头来过，他又需要大量的时间去学习和适应。公司前期的投资全部打水漂不说，如果新换的编舞老师没有程程负责，没有办法以艺人的特点去给他编舞，那最后呈现出来的效果，可想而知。用他。 可以，但不能署名，不能让外界知道编舞是谁。老板，您刚刚也说了，现在网友寻找蛛丝马迹的能力这么强，这样的话还是会引起舆论的。与其到时候被人指责，不如现在大方坦白，不留把柄。相信你也看到了程冯的编舞能力，现在除了他，真的没有更好的选择了。 而且我跟您保证，如果连若深最后没有在娱乐圈激出火花的话，我会引咎辞职。这么相信自己吗？我相信程逢，相信连若深，更相信我自己的眼光。那好，那我等着看你的成果。以后不要随随便便辞职，不吉利。 怎么在这儿啊？刚刚该不会在偷听吧？你有什么值得我偷听的？难道要听你是怎么刚有起色，又快要完蛋了？你以为我倒下了，你就能上位了？就算有周瑶又如何？公司的一姐不照样还是我？是吗？那就拭目以待呗。正好我们家周瑶的发歌时间。 和你那小牛犊撞气，大家看成绩。如果你害怕了，现在就去找老板说回军令状，还来得及。 想不明白，为什么你对别人算不上恭敬，但也不至于这么咄咄逼人。但现在我想明白了，因为我见过你最卑躬屈膝的样子。你每次见到我，都会想起曾经那样的自己。所以啊，肮脏的人再怎么包装都是肮脏的。你费尽心思得来的一切又能怎么样？真的属于你吗？ 你所珍视的东西，在别人眼里可能一文不值，所以别管我的事儿，程程的事儿，你最好也别把手伸太长，不然，我第一个剁掉的，就是你的手，走着瞧。 老娘斗，气不死你！喂，宝林姐，我刚想给你打电话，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和陆冰冰在去书咖的路上，丁哥让我们去保护女神姐姐。嗯，我一会儿也会过去的。好，那一会儿书咖见。哎，对了，宝林姐，差点忘了，我们要给女神姐姐准备一个惊喜。哟，怎么突然想到这儿了？ 嗨，Hi, 这阵子不是为了我，他费了不少心思嘛。而且最近又出了这个事情，我们就打算给他准备一个惊喜，谢谢让他开心一下。但是还没想好做什么，你有什么好的建议吗？其实只要你们有心，无论你们做什么，他都会喜欢的。别介啊姐，既然送礼物，当然是要送到心坎里去才好啊。他是你姐，你不知道他喜欢什么？那不是一表三千里了吗？跟你比不了。 他对你啊，比对我还亲，当然是你比较了解他了。嗯，嗯，那你们算是问对人了。程程呢，他最喜欢。上次那个，哎<呀>，同学们、啊，陈教授，陈教授，陈教授，哎，你、哎、个臭小子，哎，站在这儿，简单的给大家做一下自我介绍吧。大家好。 我是江颠，刚从工商管理系转到物理系，今后请多指教。完了，哎呦，这么快啊！哎，还是我来说吧。啊，江颠，啊，想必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他是全国大学生组物理竞赛的冠军，脑袋瓜非常聪明的，啊，在物理方面。 特别有天赋，尤其是在流体力学方面。嗯，考虑到这一次课题啊非常的难，啊，老师我呢就把他给挖过来了，啊，给咱们的这个团队啊，增添一份力量。日后啊，大家在一起要齐心协力，努力的把这个项目啊做好，做漂亮。